哦，这车挺漂亮的。诶，这不尹队长吗？哎呦，啥情况？要求换炮了呀？要换车了呀？这啥车啊？3个叉，没看见啊？3个叉呀？这多少钱啊？哎呀，不到100个 W。到多少钱？20多个小不溜。20多个小不溜啊？你这20多个小不溜买了个啥啊？买了个啥？走，带你看一看。必须给你看到位。前中网大标5个多 W， 而且还送了一个小标，后尾门大标5个多 W。哟喂，还有呢？然后呢，还有这里轮毂标5个多 W。那还有呢？那不够啊。方向盘大标5个多 W， 厉害吧？那你这才20多个 W， 还有几个 W 的？还有这个小 W 就是发动机还有车架子呀。确实，尹队长会选车呀，你这不行呐。我这车全是高科技，你懂啥？你的车能跑多快啊？你那车最多跑190多码吧，我这个车最高可以跑230多码。我那4驱的呀。管那几驱不几驱呢，反正能跑就行了嘛。我那个独立悬架。管那什么架不架呢，只要不散架就好了。而且你那车侧方位停车还要倒车入库，只能你自己吧，我这可是全自动的。来，带你上来感受一下。来，给我买个标啊！这嘚瑟啥呀？刚上牌就带你来感受一下。哟，漂不漂亮？经典的蓝色。可以换颜色吗？你好，奔驰。你好，有什么可以帮您？我喜欢紫色。好的，我来改变氛围照明颜色。马上变成紫色了。哎呦，分段式全景大天窗啊！快上来，带你感受一下，带你标。哎呦，可以哦。这不就是标的魅力吗？这标买的不错。徐队长，你觉得这车隔音咋样？这隔音呢？现在你看算是一个高峰期吧，车还比较多的，大家听一下，这隔音不行呐。我上门的时候就感觉到这车啊门太轻了，估计里面隔音都没啥东西。把窗户打开一下，这行车味道好重哦，还是要安静了一些。而且我发现你开这车一蹭一蹭的，都想吐了。我觉得可能是我这个鞋子的底太厚了。我估计是你现在还不太熟悉这台车，毕竟刚刚买。我自己都要蹭吐了。幸亏把这个自动启停给关了，不然这种情况特别恼火。你再这么冲来，我真遭不住了，我儿呀！你慢点嘛，你踩得太猛了。你也不要觉得你好像跟前面的车距离好像有点宽，猛加速。像刚刚的情况，有人换道过来，你也不要管，能让就让他。这个时候是最能体现这个车隔音的感受了。我感觉外面的车流声很大呀，所以从隔音上来说，这台车效果不太理想。那这种情况还有没有补救的措施呀？可以去隔音，去那种专业的隔音的地方做隔音的话，估计也要上千块钱吧。但是自己弄的话，估计几百块钱就能搞定了。之前我们拆吉普的时候，拆了一半不会，还是去找人了。主要是每个车它的结构不太一样嘛。他们就没得油了哎。哪儿没得油？看错个了，不是没得油了。这是水温表，刚刚尹队长以为这是油箱表。那你觉得这胎噪怎么样？这胎噪更明显，就轮胎的声音轻轻松松的传进了车里面。那这个有没有什么补救的措施？我们之前换 AT 胎的时候，胎噪也很大嘛，换个那个马牌的静音轮胎，一下子就解决了。你听一下。天哪，我感觉我就在隧道里面一样。而且当时你看，我们还没有做什么隔音，换了一套轮胎而已就解决了。所以到时候如果有你这个尺寸的马牌静音轮胎的话，那就好搞了。但是它优点还是有的，这两边的 A 柱子就特别细，而且它的那个后视镜它是错开的，所以基本上盲区的视线很小。可惜这辆车只能加95的油啊，也就是说，如果在户外想抽油给你都不行啊。小七开起来整体就感觉是一个有肌肉的青少年的那种感觉。这个小奔奔的时候就感觉像是一个稍微有力量的女生。这个形容我觉得很到位呀。但是它提速是真的非常快，因为它比较的轻嘛。内饰还是小奔奔好看，颜值大于一切。你应该是冲着这个买的吧？我们现在是停车状态，这是它现在的噪音情况。我们现在先把这个门给关掉。我们现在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车隔音效果咋样。我这歌是不是找太好了？我这音质咋又？我感觉这门都在动啊！
感觉没啥隔音啊，听得非常清楚。里面多大声，外面就多大声。各位小伙伴，你们听听，是不是就是像全队长说的那个样子？隔音就这个样。什么隔音的、指正的，我估计都没有。但它晚上这个里面确实没得说呀。我其实非常的好奇，我们这个车到底是有多高？中间这个地方的距离应该是它的通过角吧？我们现在来量一下，只能量个大概。大概是有16厘米，车最低的应该是在前面，前面这个地方大概是18厘米。但是我们发现这个地方其实也不是最低的，最低的是在它的侧面。最下面这个地方大概只有13厘米左右。难道这就是全车最低的地方了吗？那这个通过性也太低太少了吧？本来以为小切的离地间隙就已经很低了，没想到它的更低。我估计这个还不是让你最恼火的，最恼火的是这个地方，过来看一下，轮胎和轮眉之间的距离怎么这么小？差不多我4个指头。现在是空车空载。大概只有6到7厘米左右啊，这也太窄了吧？那看一下后面呢？我的天哪，后面更窄啊！后面感觉差不多就只有6厘米左右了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开它出去旅行的话，虽然只坐2个人，但是我们有很多物资啊，它就会直接压塌吧。全程走那些比较好的路还好一点，那稍微如果遇到那些要飞起来的路或者烂路，我估计它就会和它亲密接触，要么它坏，要么它坏。看一下它的悬架。这个东西有点细啊，也太细了吧！它这悬架是这样的，那这个样子是不是意味着它的载重能力不是很行啊？突然发现关于这个减配，德国品牌的车跟日本品牌的车也有的一拼呀。突然想到之前看大众的车减配到多媒体都直接没有了，中间居然直接是一个手机支架，这个真的是太离谱了。要是我们国产车这样玩的话，肯定会被骂死的。轮胎的规格，你看这个地方写了2055 R17。再来看一下这车的发动机舱，怪不得这么响啊，里面连发动机舱的隔音棉都没有，那上面全部都是，听这个声音。这后排也不能放倒，全部是焊死的。这上面又没有行李架，关键是进口的它是可以把它撬开，里面可以安装横杆的。看这个也被减配掉了。所以各位小伙伴，我们这车到底能不能装车顶横杆啊？如果不能装，那不就真的买废了？林队长现在觉得如何？我本来最开始觉得是个 W 买个标还是挺值的呀，但是经你这么分析一通，就好像真的就只是买了个标啊，这是买标送车架吗？所以你现在觉得到底吉普值还是这个奔驰值啊？还是奔驰。你好，有什么可以帮您？哇，确实都把他喊答应了。不过现在可以退车吗？关于晚上试驾又懵了，车异响咋这么严重啊？这还是城市道路，那到户外去稍微走一点非铺装路，那咋办哟？到时候还不成了交响曲呀？买车前试驾的时候，试驾员不是说因为试驾车开久了才响吗？那我们这新车咋就开始响了呀？小伙伴们再听听，这爬坡的时候发动机舱声音，这咯哒咯哒声音不正常吧？停着吧。请注意急那个嘟嘟嘟那个。停着噻。有小伙伴问，这车开起来到底怎么样？新车落地到底花了多少？关于这2个问题，感觉现在说也不合适。当然，这台车是完全没有超当时买车的预算。第一，首付款没有超过15万；第二，新车包含所有费用也没有超过30万。不过我们在网上发现了一个规律，就是买什么东西反正报价不少一半，否则腿被骂断的规矩。什么意思呢？也就是说，花100块钱买的东西就说50块，基本上不会被骂的。但是如果花100块钱买的东西又说100块，那基本上都要被骂。之前买吉普的时候，网友就问花了多少钱，当时我们就老老实实的回答了，首付给了7万，贷款的本金13万，这里就是20万了。当时我们想，这样回答没错嘛，还没有说贷款3年的利息加改装的几万块。结果有网友就评论，这车10万块钱吧。还有上回买第2台无人机，买的是2S 顶配版加2年的保险，含分期利息花了10300元。我们把订单截图都放出来了，结果还是有评论
说这无人机就5000块吧，别吹牛了。当时还不太懂互联网的规矩，现在我们懂了，哈哈。所以关于这台车具体花了多少钱，还有很多改装没有做嘛，我们都等到以后再说吧。像吉普车3年才拍一个总结视频，毕竟这台车才买到，还没怎么开，等体验后再慢慢跟大家分享吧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可以点击关注、转发、评论、订阅哦。